出的敌人。婆婆，这里就是你葬身之地。女角丸来帮忙了。我们来看一看力量提升，真厉害，太完美了！加油！一开始他会用必杀，太棒了！他会来引你刚才吹，太棒了！刚刚赢过，真厉害，是救急必杀技阿达好像逃到基地去了，我们快去追上他。第二个敌人。傻瓜，还真的厚颜无耻的跑来了！尹家皇帝，去打垮婆婆！要小心他的第一招！太棒了！小心，要是被上面滴下来的水滴到的话，就会受到伤害哦。太棒了！真厉害，是救急必杀技耶！这儿光是待着就会受到伤害，动作非快不可。第三个敌人，上头好像快要崩塌了，要小心。动作有点奇怪，太棒了！危险！上面有东西快要掉下来了，要是被那个砸到，可就不得了了，要小心！太棒了！真厉害，是救急必杀技耶！时间不够了，快点，赶快分出胜负！最后一个敌人，上吧，高加索，让他们见识你的本领！小心，他想着接下，真厉害，是救急必杀技耶！记住，恭喜你，你是1级的甲虫王，可以到特别关卡对战哦。特别关卡，这是最后的对战了，加油！